在这个视频的开头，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有一天你所在的行业突发变革，甚至可能消失，你会怎么办？其实这个问题就是当下出租车和网约车司机面临的困境。前段时间，百度推出萝卜快跑，对无数司机的职业生涯造成冲击。无人驾驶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有机会会出一集视频说说这个。我想说的是，在当下社会，这样横空出世的黑天鹅已经是数不胜数了。2020年的新冠疫情让整个世界的脚步陷入停滞，紧接着2022年俄乌战争的爆发，全球陷入二战后最混乱的安全局势。美联储不断加息，给世界经济笼罩上了一层阴云。直到2024年 AI 技术全面爆发，无数行业面临裁员危机。鲁迅先生说，生活是迅速的，变化而不止。未来3年到底会发生什么？谁也无法预知。但可以料见的是，意外的发生只会越来越频繁，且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在这种情况下，普通人到底怎样才能活下去？我的答案是，永远对意外保持弹性。什么是对意外保持弹性？著名商业咨询顾问刘润说，当桌子上同时推下一只花瓶、一个泥人和一个篮球时，会发生这样3种情况：花瓶碎了，泥人烂了，只有篮球安然无恙。这就是有无弹性的区别。在危机面前，那些愿意做篮球的人才能更好地生存下去。反之，成为花瓶或者泥人，只会迎来灾难性的结局。1765年，英国人哈格里夫斯发明了一种先进高效的纺织机，并以自己的女儿名字给其命名。于是，珍妮纺织机诞生，第一次工业革命的序幕正式揭开。人类的生产方式开始从手工劳作变成机械动力。与此同时，大量纺织工人开始失业，他们拿起铁锤等，把很多工厂的珍妮纺织机都砸成了稀巴烂。但即便如此，也没有阻挡住机械动力前进的步伐。时代的洪流中，很多人一觉醒来就发现自己就倒在了血泊里。这是社会发展带来的阵痛，也是普通人无所避免的意外。当出百力退市时， CEO 盛百娇痛定思痛地说，我已经60多岁了，不会开电脑，连微信都没有，对市场变化没做出很好的预判，没找到转型路径，主要责任在我。大江奔流的时代，稳定和安逸已经成为过去，没有任何企业能够独善其身，普通人更是如此。媒体人陈勋康年轻的时候对汽车领域非常感兴趣，为以后能顺利进车企，他选择了当时很保险的内燃机专业。导师告诉他，内燃机还是朝阳行业，干到退休不成问题。于是他在这行安逸地干了近10年。可就在最近几年，新能源异军突起，取代了大量内燃机市场。失业的陈勋康哀叹道，我数年学会的本领好像一下过时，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历史的车轮滚滚向前，许多变化常常让人始料未及。在这种情况下，沉湎往昔的人只会痛不欲生，守旧不变的人将无所立足。这不是渲染焦虑，而是当下最残忍的现实。社会的巨变常常是出人意料的。许多人都习惯于沿袭老路，幻想着可以有一朝永久之地。但事实上，没有任何行业能在一成不变的情况下活得风生水起。就像中国移动、联通从来不会想到自己的通话业务会被微信给蚕食。实体零售巨头沃尔玛、家乐福也从来没有料到自己的倒下是因为阿里巴巴、京东的崛起。富士康的流水线工人也无法预判自己竟然会被机器人所代替。时代变革来临时，停滞不前，本质上是在自寻死路。唯有拥有足够的弹性，才能在不确定的年代始终立于不败之地。1911年 IBM 刚成立时，
第一台计算机还没有诞生。当时的 IBM 主要是做打卡机、会计机，在这个领域可谓是当之无愧的巨头。但随着收音机和电话的问世，打卡机、会计机逐渐被时代抛弃。IBM 遇到了第一次危机，怎么办？恰好那时候，人类的第一台计算机 ENIAC 诞生了。虽然它还很笨重庞大，计算也很慢，但预示了一个新的技术时代开始。于是 IBM 果断选择了撕掉原有标签，开始推出大型计算机。它花费50亿美金，研发出了当时第一代大型机 IBM 360系统，风靡一时。可社会的脚步从未停止。到了90年代，微软、苹果的横空出世，让 IBM 这个巨人又开始落后时代。怎么办？ IBM 毫不犹豫地选择拥抱变化，转型到了 PC 个人电脑，创造出了世界闻名的 ThinkPad。 在那之后9年， IBM 股价翻了9倍。可这还没结束，世界的变化依旧日新月异。2002年互联网泡沫爆发， IBM 也没有幸免，利润连续下滑。怎么办？ IBM 又做了一次重大调整，他们将 PC 个人电脑业务，也就是那个带着 IBM 走出低谷的转型作品，全盘出售。此后多年， IBM 向信息技术领域深耕，为全球各类公司提供业务解决方案。于是 IBM 再次涅槃重生。直到现在， IBM 经历了100多年的危机考验，依旧能站在世界前沿。所以你看，时代的变迁是任何企业和个人都无法阻止的。但是在这变化当中，一定有人能够在浪潮中稳稳屹立下去。这样的人必须拥有极强的弹性。而所谓的弹性，是在巅峰的日子里保持着敏锐的洞察力，是在低潮的日子里挖掘出希望的火花，是无论何时都对意外做好了充足的准备。3年前，海尔集团创始人张瑞敏曾在一次商业论坛中预言，第4次工业革命引进来了，对全世界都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在这个挑战当中，你要么自我进化，与时代共生存，要么你就自我僵化，被时代所淘汰。我们都知道，前3次工业革命改变了人类的生活。第一次是蒸汽机的发明，第2次是电力的使用，第3次是信息技术的出现。在所有变革中，危机与机遇总是如影随形。面对这种情况，普通人应该怎么办？还是那句话，保持弹性。如何才能保持弹性？3个建议送给你。1. 像狼一样拥有危机意识。你知道在丛林里最有危机意识的动物是谁吗？是狼。为了不被猛虎、雄狮吃掉，狼必须时时给自己敲警钟，做好随时战斗的准备。有时候他们还要防范人类设置的陷阱，因为一旦掉进去就是万劫不复。普通人要想生存，其实道理也是一样的。有位网友说，他曾经在报社工作，那份工作在许多人眼中可谓是香饽饽，毕竟它稳定、体面，收入也算不错。可就在2013年前后，这位网友敏锐察觉到，身边人开始花更多时间在线上阅读，这给他传递了一个信号，传统纸媒也许会就此衰落。于是他果断辞职，奔向自己并不擅长的新媒体行业。当时他部门有个同事叫老李，老李对这位网友的决定很是不屑，觉得他就是赶潮流，好新鲜。但是现如今，这位网友在自媒体行业也算打出了一定知名度，混得也算不错。老李却因为报社倒闭，失业在家许多年。这个故事让我感慨，有时候及时转型确实能抓住新的机遇。所以人一定要有危机意识。要知道，在这个时代，没有任何行业是一劳永逸的。那些不愿接受新事物，一味固步自封的人，终将被时代抛弃。能够接受意外、拥抱意外、适应意外的人，才能在未来存活下去。
二，像雀一样，学会适应和更新。在自然界中，有一种动物看似不起眼，实则非常强悍。这种动物就是麻雀。随着高楼大厦的建立，许多动物都适应不了钢筋混凝土的生存环境而死去。但是麻雀却能和人类共存，它们不再依赖森林，而是在城市的边边角角安家。它们还改变了自己的饮食，主动去公园、垃圾桶翻找食物。极强的适应力让麻雀生存至今。要想做一个把握时代脉搏的人，就要逼自己像麻雀一样不断适应变化。双减政策实施的时候，无数教培从业人员一朝失去了饭碗。那些人究竟去哪儿了？又怎么生存下来呢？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我们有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我们已经开通会员功能了。现在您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大家庭，享受会员专属影片和更多独家内容。别忘了关注才知道，并点击小铃铛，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祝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我有个朋友就是其中的一员。当时他从新东方离职，刚出来的时候也是茫然无措，但是他马上就冷静下来。他反思了一下，发现自己在过去几年中，除了教培，也学会了不少运营的技能，比如如何精准定位目标客户群体，如何设计营销文案，如何策划线上线下互动活动等。于是他立马转型去做内容运营领域。其实这和他原本的行业完全是八竿子打不着的，但是行业有差别，人的能力却是可以迁移的。不管到了任何时候，只要你能把自身的能力不断发散变迁，你就能拥抱更多可能性。三，像兔子一样给自己准备几条后路。在寒冷的冬季，兔子们不会一次性将洞里的草吃完，它们会留一部分在洞里，以防不时之需。这是属于兔子的退路。普通人想在未来过得更好，也要学会未雨绸缪。你可以一生只做一件事情，但是你却不能一生只会一件事情。多开发几项技能，有时候真的能保命。比如做出租车的现在可以关注无人驾驶，说不定吃到第一波红利的就是你。做服务员的不能只会擦桌子，也要学习底层商业逻辑。送外卖的不能只会送外卖，可以学习英语，提升学历。平日里多做一些准备，未来的日子里才能多一份保障。无论何时，给自己准备一条退路，就是面对变化最大的弹性。有人请教一位财经博主，接下来几年如何赚钱投资，让资产增值。博主回答只有2个字：守家。什么意思呢？赚大钱的红利期过了，各行各业越来越卷，不要指望一夜暴富。此后务必谨慎，守住家庭，就是守望住了自己的生活。守住家庭收入。财经评论员杨国英曾说，在如今这个时代，国内90%的中产家庭将出现财富缩水。大部分家庭在财富缩水的同时，稍有不慎还容易掉入消费陷阱，加速返贫。这几年来，挖空心思赚钱不如提高财商，捂紧钱袋子。未来3年，守住家庭收入是每个家庭的必修课。一，对钱有概念。打一次车30块，就是1周的公交地铁钱。买2杯奶茶的钱，就可以买1箱牛奶。外出1顿火锅的钱，可以买1周的蔬菜水果。你发现没有，很多时候我们守不住钱，是因为对钱没有概念。从今天起，一定要对钱有概念，理性消费，不该花的1分也不要花。戒掉面子消费，没意义的饭局少去，不要购买超过自己能力的物品。拒绝盲目跟风，戒掉漏财的坏习惯，少买实用价值不高的物件。2，养成储蓄习惯。很认同作家连岳说的一段话：货币一直在贬值，今年存的100块钱，明年实际购买力可能只有95块。但你今年把100块钱全花掉，你明年的购买力则是0。储蓄是变富的第一步，
有了一定储蓄之后，你才能开始第二步。投资储蓄才是富人思维。普通家庭存钱就是存底气，卡里有钱才能心里不慌，看好钱包才能守护好一家人幸福安稳的生活。3. 胆子要小，投资要慎。你身边是不是有很多盲目创业、跟风投资、一番折腾，一夜回到解放前的例子？坦白讲，工薪阶层创业和乱投资几乎就是在赌。在未来的3年里，经济形势还不明朗，投资和创业市场可能会变得更加复杂。少折腾，不要借贷，不做大资产配置，求稳定是普通家庭保持幸福的关键。4. 不要过度教育。此前一篇月薪3万还是撑不起孩子的一个暑假的文章在家长群疯转。月薪3万的高管妈妈，短短一个暑假就花掉3万5。你看，过度教育投资正在掏空你的钱包。而且近几年砸钱鸡娃的性价比越来越低了，你花大价钱鸡出来的娃，可能归来只能月薪几千。放平心态，别过度投资教育，养出一个健康快乐的孩子，就是一个家庭最大的福报。守住家庭稳定。上有失能老人要赡养，下有未成年孩子要照顾，本人又处于事业的下坡路，还要费尽心思卷工作。活成3明治的中年人，最怕失序，最易失序。一场疾病，一次意外，一次失业，都足以毁掉一个家庭的稳定。但真正让日子人仰马翻的，不是看不见的命运大锤，而是那个不做准备的自己。若你还瞎折腾，没有做好抗风险的准备，就要承担失序带来的剧痛。未来3年，守护好家庭的稳定，从以下4件事做起。1. 置顶健康。前阵子困在屎尿屁里的北大教授戳中了无数人的泪点。一位北大教授过去3年多花了大量的时间照顾失能的父母，原本的生活遭到切割，被困到了换尿布、擦屎擦尿、洗澡、洗床单、做饭生活里。我们每个人或许都会面对相似的困境。置顶家庭免疫力，家庭成员健康放在首位，才能尽可能地减少疾病对家庭的侵袭。全家定期体检，防患未然。规律饮食，规律作息，不透支身体，不消耗健康，是一种远见。2. 保住工作。你有没有发现这2年行情不一样了？以前辞职找工作，很快就能找到一份不错的，现在裸辞一失业可能就半年找不到工作。未来几年，人工智能和新兴产业的冲击下，内卷加剧，我建议你不要轻易辞职。保住就是胜利。如果你觉得工作压力大，那就努力提高专业技能，补齐短板，尽可能突破自我，打造更稳固的职业护城河。3. 保持节奏。心理学家陈海贤提出一个场的概念，他认为在不确定的时间和空间里创造场，去完成特定的小事，就可以过好当下，给生活带来确定性。简单来说，养成健康的生活微习惯，活好当下，就能稳住心态，稳住生活。不任性，不拖延，不纵欲，尽量戒掉破坏生活秩序的坏习惯。读书、运动、存钱，一点点重建良好的生活秩序。4. 优化资产配置。国际权威机构在调研全球数十万个资产稳健增长的家庭后，分析总结出他们的家庭理财方式，从而得到家庭资产象限图。此图被公认为最合理稳健的家庭资产分配方式。有人做了一个比喻，标准普尔图相当于足球比赛的站位，3象限是前锋，1象限是中场，4象限是后卫，2象限是守门员。人生多风雨，要想运筹帷幄，需要合理的排兵布阵。做好家庭资产配置，做好万全的准备，才能从容应对生活的风浪。守住家庭快乐。无非在浮生取义中说，生命是作为家庭的一部分存在的，过日子就是管理家庭，
并在管理家庭的过程中安顿自己的生活。只有自己所在的家庭整体过得好了，一个人才谈得上安顿了自己的生活，也就是过上好日子了。任何伟大的投资都不如投资家庭。家庭给我们带来的是取之不尽的精神财富，我们所有的压力在家庭中消解，我们所有的能量在家庭里补充。走过半生，你就会发现，经营好家庭的用心程度决定了一家人生活的温度。未来3年，好好经营你的家庭，就是在给自己攒最贵的资产。一进家门前，管理好你的表情。你有没有注意到，你回家的表情决定了一家人的心情？当你带着笑脸回家的时候，一家人都能被你的快乐感染。而当你情绪糟糕的时候，整个家庭气氛也会变得沉闷压抑起来。从今天起，别把垃圾情绪带回家，别把最坏的情绪留给家人。可以分享你的委屈，但别随意对家人发脾气；可以表达你的焦虑，但别把抱怨挂在嘴边。遇到问题平和地沟通，一家人一条心，所有难题都能迎刃而解。2. 注重仪式感，给生活加点糖。辛格霍夫在《我们为什么需要仪式》里写道，在风雨飘摇的时代，仪式令人们有所依傍。仪式帮助我们处理生活中的窘境，唤醒我们心中的美好情感，是心灵的港湾和力量的泉源。仪式感是我们用心表达爱的具体方式，不必是特殊的日子，在平常的日子里也可以为家人送上鲜花、新衣服、蛋糕，安排一次全家旅行，拍一拍全家福。人生实苦，仪式感就像生活的调味品一样，可以让苦涩的生活多一丝甜味。3. 不在小事上消耗家人。为何有些家庭总是陷入负能量的泥潭，仿佛永远都难以摆脱困境？因为有一直在制造内耗的家人，不停在小事上消耗这个家庭，或是因为一袋垃圾，或是一支没从尾巴挤的牙膏，一句话，一个动作，轻则引发争吵，重则家庭破碎。萨提尔说过，家庭与外界的不同之处是，它充满关怀和理解，是一个人养精蓄锐的场所。多营造温馨的氛围，少做家人的差评师，多欣赏家人的优点。遇事不指责，小事不计较，大事有商量，才是一个家庭最好的风水。罗永浩在一次采访里提到过一个现象，很多创业的同龄人，家庭不太和睦的，后面事业也都出了问题。还有些人赚了一些钱，但婚姻感情一团糟，日子也过得很糟糕。到了一定年纪，你终究懂得，真正决定你生活质量的是家庭。家是你在这世上最后的去处，守住家庭才是守住了一切。奥修在《勇气》里说过，在完全的自由当中，一切的可能都是敞开的，没有什么是固定的。保持警觉，你没有别条路可走。未来3年，各种不确定性依然存在，层出不穷的意外还会继续向我们扑面而来。但只要你能时刻保持弹性，就绝不会被洪流所淹没。海阔凭鱼跃，天高任鸟飞，这是亘古不变的定律。当你将自身修炼到极致，无论时代如何变化，你都能和命运共舞。关注我，我是才知道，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